那么第一种论证方法咱们讲完了，现在来讲第二种叫引用论证，这就相对简单一些啦，就是引用正确的科学原理，还有名人名言、名言警句以及书中的一些内容都可以。那我们来看，我在写完前三自然段之后，我用过了举例论证，我这从第四自然段，我想用一个引用论证了。哎，不想用举例论证了哈，我们来看我的第二个分论点二，说宽容是一种传统美德，是为人处事的不二法则。我从传统上来看宽容，那么我举的例子是什么呢？你看，引用了海纳百川，有容乃大。我引用了"泰山不让土壤，故能成其大"，河海不得细流，故能成其深，怎么样？引用了两个古语，对吧？然后我说，自然界的海洋山川都以宽容的姿态成就了自身的广博，人生存于社会，更要学会以宽容的心态为人处事，如若不然，则无法立足。中间黑色的字体是我自己的评论，那么这一段评论起着承上启下的作用，承接上面我引用的古语，开启下面我要说的事儿。下面我举了一个俄国著名现实主义艺术大师屠格涅夫他的一句话，还是引用论证啊。生活过而不会宽容别人的人是不配受到别人的宽容的，但是谁能不需要宽容呢？通过他这句话来说明，人人都需要宽容。你看这一个自然段，第一句话是分论点，对吧？二三句呢，下面这两句引用论证，中间来一个承上启下的评论，然后再引用一句话，最后黑色字体还是我的评论。刚才在讲举例论证的时候，咱们对事例的评论是放在了另外一个自然段，对吧？如果你这句评论比较短的话，你完全可以跟这个道理论据放在一个自然段。你看我在运用引用论证的时候，我就把这个评论放在了一个自然段，对吧？既然人人都需要他人的宽容，那么请先从自己做起，对大家起了一个号召作用，对不对？那么这个是引用论证，相信大家都明白吧？有引号的，对吧？引用的这些名人名言、书中的一些句子。那么在引用的时候，如果你知道这句话是具体谁说的，你一定要把这个人写上，这证明你阅读的一种广度，明白吗？如果你不太清晰这句话谁说的来着，千万别啊，千万别听清了，别编一个人上去。明白吗？编的还是小明说过，你这小明一点说服力都没有，明白吗？你得说一个大家啊！如果你实在记不清，就说曾经有人说啊，一般都这么来解决。但是如果你具体把这人写出来了，还能写出来这人是俄国著名的现实主义艺术大师，老师就知道你对这个人是相当的了解啊。那么这时候你的分数又会上来一点，好吗？我们平时在积累名人名言的时候，一定要记住这句话，谁说的？这个人哪个国籍？这就够了，明白吧？好，这是第四自然段。接下来我们看，接下来咱们要讲的论证方法叫做对比论证。我前四个自然段既用了举例论证，又运用了引用论证。那么这时候大家想，我想用什么呢？用对比论证吧，对吧？从第五自然段，我试试这对比论证怎么用。先来明确一下什么叫对比论证啊？用对比的手法对比，将对立的事例或道理放一起，这能理解吧？一个正，一个反，一个黑，一个白，对吧？凸显其中符合论点一方的正确性。就我在对比的时候，一定是哪个符合论点，我要突出谁，对吧？然后突出它的正确性、合理性，进而证明论点。其实你就相当于举两个例子，这两个例子可以是名人名言，可以是具体的事例。但这两个例子，一个是从正面说啊，一个是从反面说，一定是不同的，明白吗？来，我们看一个例子哈，跟老师学一学。老师的第五自然段是这么写的：
看蓝色的字体。走过历史的长河，历史上那些成就大事的人，都是有一颗宽容而博大的胸怀的。这种人，也正是因为拥有宽容的胸怀，才使得他们成就了各自的事业，才使得他们可以在历史的长河中名留千古。那么这一段是我的分论点三。分论三就是说，你只有宽容才能让自己名留千古，对吧？这是宽容的一种作用。那么我举的例子啊，我的事实论据是什么呢？唐太宗的例子。唐太宗宽容谁呢？宽容魏征。魏征这个人有个毛病，干嘛呀？就进谏呢，就有话跟皇上就直说。但你想，伴君如伴虎啊，你这么直说的话，有的时候皇上会不舒服，对吧？但是唐太宗说，我忍了啊，这个心头一把刀，是吧？那么忍了，魏征直言进谏，后果是什么？开创了贞观之治，哎，大唐盛世啊。注意贞观之治，把这个字的音标上，千万别出去读贞观之治，你要这么读的话，千万别说小方课堂的学生啊，我都给你丢人，明白吗？贞观之治，咱们得显得有文化哈、啊，有品味，是吧？那么这个黑色的字，我是举了一个正面的例子，唐太宗，嗯，好，是吧？宽容。那么再看第五段后面，我又这样写，相反，一看这个相反，你就能感觉出来，我要举一个不好的例子了，对吧？不少人也因丧失了宽容的胸襟而遗臭万年呢，世代遭人唾骂。这个引子就告诉大家，我要举的是一些不好的例子，比如说秦王子婴，对吧？商纣王、西楚霸王项羽。那么举了这三个人的例子之后，你就会看出来，他们三个人跟唐太宗是有天壤之别呀，对吧？唐太宗由于宽容，人家前途一片光明，他们家呢不宽容哈，被人踩在脚底下，然后遗臭万年。你看整个段落当中，如果你能抓住一个标志，就是相反，一出现这种正反的肯定是对比。那么对比论证有什么好处呢？就会使你这个要凸显的这一方显得更好，明白吗？你要说的这不行的这方，哎，更差。就比如说一个人你看起来也不太白，但是你跟一个黑人放一起，哎呦忒白了，是吧？这就是对比的力量，参照物的问题。那么你用对比论证啊之后，仍然还是要评论，评论你的例子。太多的例子告诉我们，宽容是立身之本，总结那么一小句也可以，明白吗？那么我举的这一段，无论是正面的唐太宗的例子，还是反面的这三个人的例子，全部都是古代的，对吧？那么你在素材积累的时候，古代的例子一定是重要的一部分啊。在我的这个课后作业给大家的素材补充包里面也有，明白吗？自己好好看看。来，最后一种论证方法，老师要为大家介绍的叫做比喻论证。比喻论证啊，这种方法咱们之所以放在第四个讲，是因为很多同学都觉得，怎么用比喻论证啊？老师，我怎么就不会把比喻用在议论文当中呢？其实很简单，你就需要把你的分论点，或者是把你的论点用比喻来说出来就行了。比如说，老师给你举个例子啊，我说多好的草地，也有瘦马，什么意思？多好的草地是不是多好的条件呀，对吧？那么也有瘦马是什么呀？正常的马哈，如果它生活在这草地很好的一个地方，是不是吃得很壮啊？那么多好的草地也有瘦马，是不是就说多好的条件之下也有不成才的呀，不成才的呀，对不对？那么我就是把好的条件
哎呀，多好的草地啊！我就是把好的条件给它变成了草地，把不成才的人变成了瘦马，这是不是一个比喻啊？对吧？我用瘦马来比喻不成才的人，我用草地来比喻条件，那么这样就叫做比喻论证。只要你运用了比喻的修辞手法，明白吗？那么它的作用，你运用了比喻之后，人们会觉得哎，生动形象，而且浅显易懂。如果我说多好的条件都有不成才的人，你会觉得这是一句太直白的话，而且是我们经常听说的话，觉得这句话没什么嚼劲，是吧？那如果我一说多好的草地也有瘦马，你会觉得啊，立刻形象起来，就感觉到了动物园一样，是吧？这就是比喻论据的好处，生动形象。那么因为我们这五个自然段呢，这个作文已经写的差不多了哈，咱们不继续往下写了，咱们给大家看一个就很成熟的用比喻论证，整个一篇用比喻论证来写宽容的一篇文章，拓宽一下思路好吗？它的题目叫小易宽容，用一个寓言来开头啊，就是我刚才给大家讲的一匹马咬了另外一匹马的故事。那么前两个自然段都是开头，第三自然段他写了第一个分论点，叫宽容如水。水他不说宽容怎么能滋养人的内心，什么宽容能够是非常温柔，对吧？流入人家的心田，他不说，他就说宽容如水。那么水有很多特点，比如说它的流动性，对吧？它能荡涤人们的心灵，它能给你洗澡，对吧？能够起清洗的作用。那么如果宽容是这样的一种东西的话，它的特点是不是就跃然纸上了，对吧？那么你看他在论述的过程当中，先说宽容如水，然后宽容如水的温柔，然后他似一捧清泉，款款的抹去彼此一时的敌视，使人们冷静下来，从而看清事情的本来缘由。就是这个宽容像水一样洗掉了你内心的仇恨，洗掉了你内心的一些怨恨，这是水它的特点。那么再看第二个分论点，叫做宽容似火呀。那么似火是讲了宽容它热烈的一面，而不是像水，水是很温柔，对吧？热烈的时候你看，因为更进一层次的宽容意味着不仅不计较个人得失，更能用自己的爱与真诚温暖别人的心灵。如果说宽容是水的话，你只是不计较，没事，你要是这个踩了我的脚，我顶多不跟你争吵，对吧？但是我也没能为你做些什么。而进一步的宽容似火了，就是说你能照亮别人，你能点燃别人，对吧？一颗火柴它的价值不在于燃烧了自己，而在于它能照亮别人，它能点燃别人的激情。你就把自己烧了能咋的呀，对吧？那你看心平如水的宽容已属难得，雪中送炭的宽容更可贵，更令人从容。他举的例子就是说，刚才那匹马，你都比如说你是平常的一匹马，你去安慰一个心里面不舒服的马，哎，我们觉得这马不错哈，那这时候是别人咬了你呀，你还反过来去安慰人家，是不是更显他的高尚啊？那么你在这种情况下安慰咬你的那匹马，他会觉得你看这个人以德报怨，对不对？不计较我咬他，反而还来温暖我。那么你的宽容的行为恰似一团火焰，明亮而温暖，温暖照亮了别人，对吗？那么好，下面这一段还是作者的评论，你看他也是遵循着这个分论点举例然后评论的这个规则，对不对？下面宽容是诗，先是水，再是火，然后是诗，你会发现它的境界一层比一层高。怎么说宽容是诗呢？它是一首人生的诗。至高境界的宽容不仅表现在日常生活的某一件事儿上，而是升华为对宇宙的胸襟，
对人生如诗般的一种气度。那么它是通过诗来抽象出宽容的一种特质，对吗？那么最后还是评论他的这一段说明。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整个小义宽容这篇文章以寓言开头，然后用了三个分论点：宽容如水，宽容如火，宽容如诗。就这三个分论点都把宽容比喻成了另外一个东西，这就叫做比喻论证。那么同学们向他学习的就是，以后咱在写作文，咱们开头之后你可以将你的分论点就写成比喻的形式，就是什么如什么，或者什么是什么，非常简单的几个字，却是一种很难的论证方法，同时也给你的文章结构显得非常清晰，对吧？我一看就写了三块，如水如火如诗，对吗？这是我们要学习的，所以下次你在写议论文的时候，争取学习一下这三种写分论点的方法，好不好？好了，那么这一篇小义宽容，希望大家好好读一读，多向人家学习，也多积累一下其中的实践。那么最后我们来做一个小结，今天咱们由论证方法两个层面来理解它，来分类它。第一个层面是你用什么材料来证明论点，对吧？这个材料就是根据论据的不同分为举例论证和引用论证。那么还有你根据用什么方法来证明论点，一个是对比论证，一个是比喻论证，我们都讲完了，对吧？那么他们简称例证法、举例论证、引证法、引用论证、对比法和喻证法，就比喻论证。在我们写作文的过程当中，其实没有那么严格的限制，就是你一篇作文一段你只能用一种论证方法，这不是。咱们一定学会综合运用多种的论证方法，就像上一篇小义宽容，它的分论点用的是比喻论证，对吧？但是在比喻论证就分论点之下，它又用了举例论证、引用论证，咱们也可以这样，对不对？那么综合使用这些方法才是咱们的终极目标，好吗？最后老师给大家出示一段就是综合运用了几种论证方法的一个例子哈。我们来看，坦然更是一种平淡中的自信，这是他的分论点，对不对？泰戈尔说过，这是不是引用了泰戈尔的话，这叫一个引用论证，对吗？引一句话之后，然后开始举例，梵高怎么怎么样，这是不是举例论证啊？我给你标出来，这是引用论证，这是举例论证。啊，最后然后再来评论说，我们只有坦然的面对生活，生活才能给我们快乐的体验啊。还有，没有天蓝天的深邃，可以有白云的飘逸，小溪的优雅，平原的辽阔，这些都是举例论证，明白吗？所以你在用的时候，你可以先来一个引用论证，然后举例子，或者你可以在文章前面我先举个例子，然后用这个引用的话来点评它、总结它，综合运用举例论证和引用论证。那么在文章大的手法上，你可以运用比喻论证，对吧？那么你在写具体的事例的时候，也就是你在举例论证的时候，你可以包含对比论证，就是我举一个正面的例子，举一个负面的例子，对吗？建议大家举例的时候一定要包含一个正面的和一个负面的，明白吗？对比论证是同学们经常忽略的，但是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使用手法。你有了对比，使你的思维就有了较劲的那个点，所以使你的思考更加有力量，好吗？好，那么今天最后写作之日积月累带给大家一篇文章哈，我们这节课讲宽容的例子讲了很多，那么下面呢咱们给大家例子是什么呀？讲关于这个挫折与成功的。我上面够不着，我写在这儿啊。
那么这一个话题，这一个论题也是同学们在写作过程当中经常遇到的。你看一看，他运用了哪些事实论据，他怎么安排自己的这些论据啊，运用了哪些方法，好吗？好了，那么今天的小方课堂我们就到这儿，下节课再见。